月薪29999，花1999，填满冰箱。新入的冰箱是墨灰色的外观，搭配磨砂面板，简约时尚，太好看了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从冷鲜室开始填满吧。夏天少啥都不能少了山姆的青柠汁，酸酸甜甜，谁喝谁上瘾。还好荣升冰箱有465升大容量，囤一次货能管半个月，不然这一冰箱冷饮的快乐我是体会不到了。所以这种快乐你们谁懂啊？用这种收纳盒收纳零散的蔬菜，冰番茄啊，我真的不要太爱。荣升冰箱465实现了冷藏冷冻全空间4维净化，冷藏区及除菌净味处理器3效合一，所以根本不用担心会互相串味有异味。这些水果就算放里面1星期，也能很好的保鲜，新鲜不串味，最甜最甜的，吃起来会更美味和安心。火龙果我也放心囤，反正保鲜能力好，咋囤都不怕。坚果、杂粮等倒进密封罐存储，这种透明密封罐一目了然，容易辨别拿取。一放进左下方的干湿空间，然后调成干货模式，这样就不用担心反常发霉了。存放健康才会让营养流出来。荣升冰箱465可不仅有干湿空间，它还设计了一个3档变温空间，让每一种食物都能拥有适合自己的储存保鲜温度。在冰鲜模式下存放鱼蟹，保鲜期更长，还能现拿现煮。冰箱侧门隔层也要填满，200多个月的宝宝也是需要喝的。青柠汁赶快给我去买，偶尔还是需要喝点不一样的小酒。该说不说，这个侧门也挺能装的，侧门都是一些比较常喝的饮料，随拿随喝，超级爽。OKK， 冷鲜层收纳完毕，看着就很爽啊，姐妹们。接下来就是填满冷冻区了。荣升冰箱465有双冷冻空间，6大分区可以实现各类食材分开存储，除菌净味，食材健康不串味。分割收纳真的很治愈强迫症，小抽屉一目了然，不用翻箱倒柜搞得乱七八糟的，想吃什么就拿什么。来人当然少不了速食，饺子、面包等统统填满。平时早上拿出来蒸个10几分钟，就是很美味健康的早餐。最下面2层就收纳一些肉类，生熟荤素分煮，任何时候打开都不用担心有异味，真的太赞了。OKK， 冷冻层也收纳完毕了。没想到荣升冰箱465小小的身躯居然这么能装，满满当当的全是我爱吃的。它的机身厚度只有65厘米，对于我家这种小户型真的非常友好，不到3K 的价格就能拿下这台容量大、功能全的冰箱，就问哪谁不心动啊？